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舒心。应该很多人认识我的人都知道，我再次中奖。没错，我第二次确诊。我在今年的3月12号第一次确诊，那一次的经历真的很辛苦。首3天发烧不退，没胃口，咳嗽，疲倦，晚上睡觉根本无法好好的睡，因为一直咳，咳到我的肺都差不多掉出来了。别以为康复之后就没事了，那你错了。我的后遗症咳嗽长达2个月，我本身肺也比较虚弱，所以平时感冒咳嗽都会比较难复原。但是重点来了，这次确诊，我虽然跟第一次一样的症状，首2天也发烧不退。当时我们 ProShare 的仙女姐姐 Cindy 温馨提醒，赶快去吃 Life X&M 和 Wonderleaf。我听话照办。开始，我每天吃2包 Life X&M 和1包 Wonderleaf， 最后我改成吃1包。确诊的第4天，我的咳嗽奇迹般消失了。我都还没恢复上班，但是我的咳嗽就已经好了。亲身体验 Life X&M 的效果，真的棒棒的。Life X&M 有助修复我们的细胞，修复 DNA。冻龄、逆龄、修复肺部的功能及其他器官的功能等等。今天我就迫不及待的鼓起勇气录下这个视频，跟大家分享 Life X&M， 棒棒哒！